你是否衣服很多，但是每天还是不知道穿什么出门？你是否每天都花在搭配上面很多时间？你是否每次都要把衣柜翻箱倒柜才能找到衣服？你是不是有一堆衣服，但是每次搭的总是差强人意？如果说的都是你的话，那恭喜你，这个视频会告诉你最高效率的搭配方法。想要最大限度地提高自己的搭配效率，第一步不是冲出去买一堆衣服，也不是开始学搭配的课程，每个人都可以开始做的最基础的第一步是衣橱管理。只要做好衣橱管理，再加上一定的理论知识，每个人都可以搭出适合自己身材的搭配。今天要安利的好东西呢，是一个叫进简衣橱的 APP， 它可以帮你把所有的衣服和配饰都存在手机里面，而且有很方便的检索和分类方式，就可以辅助来帮助你知道自己还缺什么，然后并且存储好自己的搭配组合。打开这个 APP， 首先我们会看到第一个界面是我的衣橱，然后在这里你可以按照它的分类去加入各种分类的衣服，上装这些分类，下装这些分类，然后还有不同的，然后这些都是可以灵活调整的，你自己可以去可以去到编辑里面管理分类，然后如果你想要加上更细化的分类都是可以的，然后包括这里有检索的功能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假如我导入一张图片的话，假如说这个是我想要导入的衣服，然后首先我们可以去先编辑一下图片，比如说你想要裁剪一下，让这个着重在图片上面，然后你就可以这样子编辑，然后如果觉得太暗的话可以调亮一点，这些是比较好用的功能，然后包括它还有抠图的功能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好用程度一般，不过也还可以了，功能是比较全面的。然后你可以在这里选择分类，分类是裙子，如果没有的话，你可以在这里加上一个裙子，好的，然后就在这儿了，然后裙子，然后季节是夏季，颜色也可以选择，颜色是蓝色系，收纳位置也是可以选择的，这样你就不用自己记得它放在哪里了。然后品牌、价格、尺码、链接、购买日期，还有标签，标签是棉，然后是文艺复古。标签你可以自己也加一个，我就随便选一个文艺吧。然后这个就是这些，然后你还可以补充去说明，然后可以用于关键词搜索。然后假如说我保存了这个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可以再去搭配里面，然后去搭出一些比较关联的衣服，比如说我加一个度假风，然后你看可以这里选择随机照片标注，从相册批量添加，然后比如说我点击拼图，我就可以选择我这里面的单品，然后搭配成为一个组合，然后还可以配上文字，比如说是度假，然后文字选的好看一点，选个好看一点的字体，看还可以调节大小，反正你想加几个就加几个，然后这样就做好了一个搭配，就可以存储在这里，然后搭配它也是可以加上标签的，然后就存在这里了，你就不会忘记自己有一些灵感。然后甚至如果是还没有成型的搭配呢，你还可以在这里创建你的灵感集，然后包括你的各种从网上搜罗出来的图片呀，也可以加在这里。然后还有日历，日历就是让你可以去添加当天你的搭配，然后去记录当天你穿了什么。你看，甚至还有日记，除了单品搭配，日记都是可以写的。然后我相当喜欢的是它这些分类统计的功能。比如说你的衣橱是可以根据季节去做切分的，然后比如说你可以只看夏季的，然后衣橱也可以添加多个，
然后不同的选项你都可以去编辑，然后还有是比如说单品你按属性查看，然后你就可以看到你每一个属性你有多少个。我觉得这个对于衣橱管理是非常有必要的，这样子你就可以知道，比如说你这个色系是太多了还是太少了，比如说你很多衣服都是蓝色或者什么黑白灰的，然后你就可以多搭配一些彩色系的东西，然后甚至包括你的夏装，如果太多了，那你就可以多买一点上装的东西，然后包括甚至包括各种款式，比如说，牛仔裤太多了，那就少买一点牛仔裤，买一点其他款式的裤子。像是这种信息，我觉得是对管理衣橱来说，这种标签是非常非常有必要的。然后就可以帮助你非常高效地知道自己要买多少件衣服，要买什么类型的衣服，这样子你以后买衣服就不是在乱买，它都是有针对性的。因为搭配最重要的就是你在衣橱里面不要有太多重复的东西，这样子你是搭配不出来很多不同的搭配的。你必须得有一个配比，然后你必须得有很多款不同的东西，比如说不同的款式、不同的颜色、不同的基础款，这样子你才有可能搭配出不同的感觉。然后包括你可以按单品来查看呀，然后按搭配来查看，然后甚至你可以看你这个搭配的穿着天数啊，这些你就可以知道自己一年365天都穿了哪一些衣服。然后还有它这里有一个甜甜圈表，你在这里可以看到你的单品，然后单品的季节。最高性价比单品，反正就是一些统计的功能，我觉得这些都是挺好的。还有这个 app 呢，它确实也不贵，它只要是中文就是50块钱，然后就可以无限添加单品，无限添加衣橱。它就是一个小众的个人开发的 app，我觉得这个定价也挺便宜的，因为这个对于我们的效率提升是非常非常有帮助的。好的，那这个就是我今天的案例。我现在呢在看一些衣橱搭配的理论，比如说上装的比例可能是要70%，下装要30%，然后各种颜色色彩的搭配是怎么样的。等我把这些研究好了，我可能会再出一期视频来讲讲怎么最好的利用这个工具，然后真正达到一个非常好的衣橱管理的效果。到底怎么样才能结合搭配理论，运用这些统计工具来管理好我们的衣橱？大家觉得这个工具有用吗？有用的话，可以给我一个3连吗？好的，我们下次见。